我喜欢上了从小将我养大的那个人，虽然他做事很不靠谱，说是他照顾我，可一日三餐都是我给他做的，他手不能提，肩不能挑的，每日还喜欢敷黄瓜美颜，什么事我都可以迁就他，唯独他想讨媳妇这事，我屡屡坏他好事。你要刚有了弟弟，你怎么可以就这样始乱终弃？不是你别胡说！哎呦，摔死我了！姐姐，我们的今日就是你的明日，你确定要跟他这种负心汉伪君子在一起吗？不是，许姑娘，你听我说。姓谢的你够了啊！第几组跟你讲黄了？我养了你3年，你就这么报答我的？跟你爹一样没良心的！哎呀，不生气不生气，生气会长皱纹的。哎呀，我会给你个媳妇的，你且再等等嘛，急什么？就你？对，就我。宁一晨，吃饭了。不会又睡着了吧？唉，都说了要睡觉去床上睡，还有几日我便结婚了。宁一晨，我答应过你的，会给你个媳妇儿的，你期待吗？媳妇？一听媳妇儿，你倒是精神了。我养了你整整13年，因为你我至今都是光棍，习惯了啊，你就可以娶媳妇了，我也可以娶媳妇了，我能不激动啊？你想甩了我呀？你怎么越来越喜欢动手动脚的啊？有点规矩行不行？我怎么说都是你的养父吧？啊？我劝你不要有这种想法，要不然过几日你的天就得塌了啊！走吧，饭菜给你做好了，吃饭去。今日是你籍贯之日，将你养这么大呢，也不图你什么，就图你啊，日后家庭圆满，少作妖。怎么了？自然在戳你天灵盖了？你的话戳我心尖上了。什么？哪句话？你说不图我什么，就图我啊？我答应过给你媳妇儿的，正好你图的也是我。今日我已成人，我便把自己交给你了，以报你13年养育之恩。谢金贤，不带这么断章取义的，我不是这个意。谢金贤，你听我说。我听着呢，我想听你喊出来，大点声。为自己亲手养大的娃吃干抹净是什么心情？我这一把老骨头，差点给他拆残架，他就这么饥不择食吗？去哪儿呢？可以吃饭了。今日是你我在一起的第1天，我特意多做了些你爱吃的。谢金贤，你到底把我当什么了？都睡一张床上了，除了媳妇儿还能是什么？我去你的媳妇儿！你是不是不晓得什么是媳妇儿？我大你整整15岁，年龄不是问题，我不介意。晨晨，我喜欢你，我只想跟你好好过日子。昨日我已经把自己交给你了，以后我们会日日缠绵，恩爱两不疑。我完了，好好一个青春大男孩，真是给我带歪了。对不起啊，我也是第一次，
是不是把你弄得很疼啊？我给你揉揉。大可不必。晨晨别害羞啊，这以后大把时间呢，你得适应。这回头他老爹来领，我可怎么跟他交代？不行，得赶紧拨乱反正。我带你去找女人吧。哟，两位公子，看上哪位姑娘了呀？尽管说，我这边啊都给你们安排。要技术好的，来个房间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的技术不好，你让我跟人家姑娘学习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过来，带着小子开荤，应该就能掰回来了吧？听好了啊！谁要是能让他舒服，这袋银子就属于谁了。这说的什么话？明明是想要我学好了伺候，还拿我当挡箭牌。为什么有点不舒服呢？这么久的吗？我就知道这些男人都是见色忘义，色迷心窍。色是什么？你这就完了？走吧，回家给你试试成果。啊？给我试？我学的如何啊，晨晨？舒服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！老俗是画一个圈。这几日这肤色好像更好了。都说闺房滋润养神，我这么卖力，晨晨能不好吗？这都什么时辰了，还不去干活吗？等着吃西北风呢。镇上的铺子我雇人看着呢，晨晨尽管貌美如花就好，我呢就负责养你。这小子真的是掰不回去了吗？谢清闲，你不会还想娶我吧？你都是我的人了，娶你不是应该的吗？等我这单生意做成，我们换个大宅子办婚礼。没毛病吧？如果喜欢你是种病，那你就当我病入膏肓好了。是什么时候的事？我养了他这么多年，都没发现这小子目的不纯。可能是初见时你闯入我视线的那一刻，也可能就是那晚我一人蜷缩在角落想家，你抱着我给我讲了一晚上故事的时候起，也可能……等一下，那时候你才多大？我们初见的时候你才7岁吧？苍天啊！谢金贤从7岁时就对我动了心思，这活爹呀！换气，晨晨，别闹了，有人来了。我是谢王府的管家。谢管家，你怎么来了？殷公子，我奉王爷之命来接您跟世子回京的。刚才他说了，接你跟我回去。那个我就不去了。既然他派人来接你，想来局势一稳，你自己回去吧。莫非是京城有你的相好，你俩闹掰了？要你管？现在你我就只差成亲了，我自然得好好管管你的烂桃花。走，一起去。我倒要看看是哪个家伙欺负我的晨晨。10几年没见阿琛了，穿这身妥当吗？宁公子愿意回来，想必是被王爷余情未了。王爷穿什么，宁公子都会喜欢的。这些年也是苦了他了，还帮我将清闲带大。这次回来，本王定要好好弥补他。丑媳妇儿都是要见公婆的，况且我家晨晨又不丑。要不我还是不跟你去王府了。怎么？你怕他们不认你世子妃的身份？
这都是小事儿啊，回头你发现我跟你爹差点有一腿，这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阿晨，见过世子，宁公子。别叫他什么宁公子了，叫他世子妃便是。你说什么？仙儿，你方才要他们叫阿晨什么？你不是要恢复我世子的身份吗？我与晨晨两厢情愿，已是夫妻之事，就差一场婚礼。别说了，谢金贤，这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我先不论你们之间是怎么回事，我就问你，你是否还愿意当本王的王妃？你我曾经相爱之时，满城皆知。这次我接你回来，也是想给你个名分。你跟我爹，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，不重要。阿晨，这些年我一直很后悔，如今我已无需再惧任何人。我们什么你们？你是你，他是他。虽然我母亲已病逝多年，可你一直为她守贞如玉，惠取续弦。既然你心里也有他人，就不要再朝三暮四了，渣不渣？晨晨，我娶定了，你乐意呢就把她当儿媳妇儿，不乐意呢，也别对她动歪心思，否则我跟你没完。我们走。金贤，你个孽障！金贤，孽障，孽障！你除了骂我孽障还会什么？我不知你与晨晨如何，但想来定也是你抛弃他人在先，就像你多年抛弃我那般。这一剑，你分明不用受的。不这样，我怕就得带着你杀出王府了。你与他算过去了，而你我才刚刚开始。养孩子真是个糊涂账，养着养着就养到床上来了。也不知云州那小子如今怎么样？在我怀里还像别人，你可别学我爹，把我给丢了。我好不容易把你养的能赚钱能干活，不要你，我岂不是血亏？嘿，我前任谢怀当年呢是有点说不清道不明的意思，可人家转头就跟我说得娶妻生子才能继承爵位。走吧，前程要紧，拿得起放得下。可过了几年，他倒好，自个儿惹了个麻烦，就把小拖油瓶给我塞了。依晨，归你了。模样倒是不错，叔叔，叔叔叫哥哥。哎，得养两个兔崽子，这下真要吃不消了。味道还行。哥哥身上真好闻，是爹爹没有的味道。这小子丁点儿大就不撩人，长大还得了？后来家里实在揭不开锅，我看云州那孩子天赋不错，跟着我怕是耽误了。正好有一户书香人家想要个儿子，这样对他也好。师傅，徒儿回来了。云州，
这么大了，为师都快认不出了。徒儿在江南，无一日不挂念你，只是近来听闻关于您与金贤。不用听闻，是真的。云昭，你别介意啊，他就是这样。来，跟为师说说江南的事。师傅，我一直想问，若当年我没那么懂事，像他一样死皮赖脸留下来，那如今站在你身边的人，会不会就是我了？云昭，你现在已经很好了。我不好，师傅，这10几年我一直努力苦读，不是为了什么前程，就是为了回来能配得上你。我喜欢你，从很久以前就。云昭，你放肆！对不起，师傅，我只是太想您了。你累了，回去吧，有些心思断了，对你我都好。告诉他，你是谁的人？晨晨，说。谢金贤，不说。是你啊！在我心碎之时，你正与他这般快活。师傅，说是没有他，你是不是就会选我？你睡过男人吗？我只杀过人。我读了10几年圣贤书，却连男人是什么滋味都不知道。我就想知道，师傅那时候脸上的表情到底是什么感觉？今晚我和你睡，你帮我杀个人。必须死！只要他消失，师傅就会看到我了。对，是。人带来了，你想怎么处理？一刀毙命，还是掏空放血？对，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杀了他，杀了他，师傅就是我的了。杀了他。谢金贤这小子，不是说去铺子对个账就会吗？这都什么时辰了，眼皮一直跳，这小子可千万别出什么事啊！对，就是这样。杀了他，杀了他，师傅就是我的了。云昭不哭啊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。不要，住手！师傅会恨我一辈子。我不杀了，我不杀了。我输了。废物，读书人就是麻烦。谢金贤，是谁干的？我不是，你个混账老爹谢怀！是云州。师傅，对不起。
然是你，我变得如此狠毒。没错，是我。我记恨他，我恨得生不丁在他生下来的副样子。多么希望能让你露出那种表情的人是我。闭嘴！打得好，师傅，你终于彻底厌恶我了。这条命是您捡回来的，如今你若想收回，便收回吧。够了，他已经知错。师傅，云州再也不会碍你的眼了。人，我带走了。兔子被人找麻烦，是你去周旋的；屋顶漏了，是你修的；一日三餐，是你张罗的。你知道我跟你爹那点破事儿，也从不跟我计较。谢金贤，你怎么就那么好啊？只要别再把我扔出去。我不会再让你一个人了。你还是第一个雇我杀人又临时反悔的客人。对不起。别哭了，真娇气。过来，把你这一身泥泞洗掉。愣着干什么？啊！我们一起。两个大男人洗澡不正常吗？过来，不然我下去抱你了。我进来。擦把脸，你哭的真的很难看。这里是我家。哎呀，不早说，我是不是得去换身衣服啊？这头发乱不乱？没事没事，好着呢。这宁家是我大哥做主，我大哥是个爽快人，没那么计较的。谢怀的儿子，依晨，你当时跟谢怀闹成那般，你现在跟他的儿子在一起，你13年前，我被人算计，我父亲不敢得罪他人，却能让我认下罪名，将我逐出京城。我与他其实也就只剩下父子名义，还请大哥莫要将我与他牵扯在一起。我可向大哥承诺，若此生有富贵尘，定向我不得好。说话就说话，发什么毒誓啊？依晨选的人想必不会错，你既如此说，我便信你啊。这里就是你的家，你安心住下。多谢大哥。贤贤，鱼要清蒸，多放葱丝啊，火候掌握好啊，老了我可不吃。遵命，晨晨大人。你呀，也就惊贤这么惯着你。那是，我养大的，当然随我了。原来家是这样的，有烟火气，有吵闹，有关心，真好。我想继续读书，但不是为了考取功名，我想去看看别处的学堂，或许教教孩子们读书识字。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没定。那能不能送我去南边？我可以付你路费，我还有些盘缠。麻烦，收东西，走吧。新年的烟火撞入眼波，波亮热酒一烫，指着你方向。
你不来，我便去一趟。不愿你唇间的黄，泪水很爽，落笔温柔晃。我要让天下动荡，烽火沙场，换你红妆。看见你眼底的光，指尖的糖，缠绕时光。足够我用一生笑